叽里叽里，咕哩咕哩，一只吐槽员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吐槽员。近日啊，川普欲封禁 TikTok 的消息，常年霸占美国新闻的各种头条。截至今日为止呢，已经有 Twitter、沃尔玛、甲骨文、Centrica、Thriller 加入了哄抢 TikTok 的大战。TikTok 作为一个现象级的 App， 于2016年上线后，至今已经在全球范围内收割了10亿的用户，无数的网红像雨后春笋一般，啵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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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冒，依托 TikTok 这个平台爆红，获得了百万甚至是千万粉丝的追捧。今天我就给大家盘点一下 TikTok 上粉丝最多的10大网红，看看外国人的口味是否跟我们中国人很不一样呢？第十名，我先把名字遮一下，跟大家玩一个游戏。我说三个词，告诉我你脑海中出现的是谁？黑人、帅气、男演员。对，你脑海中不可能再出现第二个词了，他就是威尔·史密斯。I don't do the most, but I do a lot. Shoot the shot. Yo, yo, I'm coming in.你一定认为威尔·史密斯是靠自己的名气吸引那么多粉丝的吧？恰恰相反，他是我见过最硬核的 TikTok 玩家之一，搞笑类。特效类，三年学动画，抖音技术流，花式炫技。他应有尽有，我觉得他的视频创意随随便便就能养活100多个 TikTok 账号。传说中的比你帅、比你有钱、还比你努力，说的就是这种人吧？威子，不愧是你。第九名 ，Dixie D. Amelio。19岁的美国女孩 Dixie 是一个非常幸运的网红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她的妹妹是一个宇宙超级无敌大网红。Dixie 的妹妹在 TikTok 爆红以后，就经常带着她的姐姐一起拍视频，生生用自己的流量把姐姐也捧红了。Dixie 自己呢也发过一个视频，用这个梗来开玩笑 ：I'm the most famous girl on TikTok, sister.现在的 Dixie 已经被唱片公司签约，以歌手的身份正式出道了。这种家族组团当明星的现象在国内外都屡见不鲜，国外有卡戴珊家族，国内有大小 S， 大家 share 流量时齐齐整整把钱赚。第八名 Just Michael。20岁的 Michael 生活在佛罗里达州，他的视频最大的特点就是不分场合、不分时宜的跳舞、超市、大马路、电梯，这些都是他很青睐的扭动地点。在电梯上跳 Hips Don't Lie 是 Michael 网红生涯的一个重大分水岭。这条视频为他带来2亿多的点赞，这件事告诉我们什么呢？就是想红，脸皮一定要厚。第七名 ，Spencer X。Spencer X 是一名专业的口技表演者。哇！我给大家表演一下，看他的视频是一种什么样的感受。Why so serious? Beat. 对，他的 beatbox 炉火纯青，让人脑门炸裂。这还是人类吗？确定不是混响器吗？第六名 ，Riyaz Fourteen。我在网上搜索他图片的时候，差点没给我笑死。感觉头发才是他的本体。精神小伙画风的 Riyaz 是一名印度网红，主要拍摄对嘴类的视频。
गोल गोल अंडा।对不起，我真的不知道他在讲什么，但是我猜测 VRZ 在印度应该是像费启鸣一般的存在，又帅又有趣又可爱，所以才会有那么多的粉丝。第五名 TikTok， 这个就没有什么好讲的了，就是一个官方账号。下一个吧。第四名 Lauren Gray。今年18岁的 Lauren 拥有着一张芭比娃娃般的脸庞，她的这张脸在美国就相当于 Angelababy 在中国。2015年就开始在 TikTok 的前身 Musical.ly 上面发视频，6年级就把自己打造成了爆款网红。但是现实中的 Lauren 呢，却惨遭校园霸凌。很幸运的是，她最终搬家离开了她原来居住的城市。2018年他成为了一名专业的歌手，至今已经发行了超过10张单曲。借着 Lauren 的故事呢，我想鼓励一下曾经被霸凌或者正在被霸凌的朋友们，一定要努力的走出阴霾，因为你永远不知道人生的下一章会有多么的美好。也奉劝那些霸凌者们，多一个朋友总好过多一个敌人，毕竟他有可能会成为亿万富翁呢。第三名 Zach King。Like my costume? Yo, that's so cool. How are you doing that? I got a Nimbus 2000. Oh. Zach King 是我最喜欢的外国网红，应该没有之一。从2011年开始，他通过巧妙的剪辑和特效创作了一系列的伪魔术视频，继而在 YouTube 上面爆火。2016年他入驻 TikTok， 同时在 TikTok 发布视频。太有才华了。我觉得他最厉害的一点就是创意层出不穷，拍了9年的视频还一点点都没有套路化，每次发新视频都让人觉得很有新鲜感。一个小知识， Zach King 有一半的中国血统哦。第二名 Addison Rae。6岁就开始跳舞，现年20岁的舞者 Addison 从2019年7月开始在 TikTok 上传舞蹈类的视频。他长着一张美国甜心脸，皮肤是古铜色，身材稍微有点肉感，是我喜欢的健康美人。因为出众的外貌， Addison 火速串红，短短一年内就成为了 TikTok 排名第一的网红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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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第一名 Charlie D'Amelio。还记得聊到第九名 Dixie 的时候，说到他有一个网红妹妹吗？没错，他就是今天的第一名 Charlie， 狂甩第二名2000多万的粉丝量。3岁就开始跳舞的 Charlie， 从2019年开始在 TikTok 上传视频。他一般会挑选当下最火的流行音乐，然后搭配上舞蹈。Charlie 他的笑容特别的健康，舞技也很出众，很快就在 TikTok 上吸引了大量的粉丝。你是不是觉得有点奇怪？TikTok 上会跳舞的漂亮女孩很多啊，为什么 Charlie 是第一啊？ Charlie 呢，她不是传统意义上的大美女，她看起来就很像是美国高中里常见的那种很可爱的女生，而且她的视频背景呢都是很日常的场景，卧室啊或者是客厅，让人特别有一种亲切感。除此之外呢， Charlie 还非常的有正能量，因为他是一个专业的舞者，所以他的身材呢并不是那种凹凸有致的，而是布满了肌肉，这就导致了很多键盘侠的围攻。他们批判 Charlie 的外表和身材，表示无法理解为什么有人会喜欢他。但是 Charlie 却没有因为这些言论而变得自卑，相反的，他勇敢地把这些经历都说出来，还鼓励那些像他一样被网络霸凌的人勇敢站出来。讲完了，为了这个视频，我下了上百个 TikTok 视频，一个素质3连，不为过吧？最后的最后，希望 TikTok 能有一个很好的结果，因为我觉得 TikTok 真的是一个很优秀的平台，让很多有梦想、有创意的平凡人能够走进大众的视线，绝对是国货之国。谢谢大家能够看到这里，那么不如
店，点赞收藏加关注吧。